天呢是第一次开箱 COS 的家，喜欢 COS 哪一种类型？个人是空姐啊，应该不是那种 COS， 不是动漫的那种，是动漫。这颗是你的，这个问起来怪怪的，哪一颗？这一颗啊，这一颗，这一颗水果。要娶我？你看，这也太可怕了吧！哎，我是你爸，我被你吓死了。念出他的择偶条件，有趣，聊不完的话题，技术好，十四公分以上。好，今天又要来开箱家里。今天呢是第一次开箱 COS 的家。对 COS 有一些特别的喜好吗？会有很多奇奇怪怪的衣服，还是做角色扮演？对，我需要它五分钟一套。喜欢 COS 哪一种类型？个人是空姐啊。啊，应该不是那种 COS， 不是那种是动漫的那种，是动漫。你说的是情趣。哦，我搞错了，动漫的 COS。对对对是刚洗完澡了，不是？你是 coser 吗？对啊。怎么称呼？太太。太太。我怎么感觉我要去泡澡了？好，那我们今天来开箱太太的家。好啊，欢迎来。因为我们一般很少看到家里有玄关的，而且很大。玄关代表就是他家里一定很大。这颗是你的？不是。哎，你这个问起来怪怪的，哪一颗？这一颗啊，这一颗，这一颗水。不要这样。这是鞋柜。鞋柜啊，你的鞋子是在哪？我闻一下，不太臭。哎呦，知道我们节目会。哎呦。我鞋子占三层。哎，而且你都是恨天高系列。这是 cosplay 用的。那你平常的鞋子哪一些？对啊。就是最常穿的。厚底的老爹鞋。所以你觉得你的鞋子是香的吗？没什么味道啦。是不是你鼻塞？五分臭，五分吗？五分很臭哎、欸！我很认真的吸，我吸不到，是我鼻塞。或者是你的家人可能更臭，有可能要我爸爸。发鞋啊，这双应该是发鞋。爸爸爱家人啊，让爸爸看节目会不会生气啊？哎，挺好，会不会怪女儿？吸呢、啊？不要乱说话。爸爸稳重，高雅，没事啦。那妈妈的要稳吗？你是保障什么？哎、欸，他家很大耶，这客厅，你这个客厅太夸张，有回音哎，哇，好华丽哦！哎、欸，已经很少看到放山水画了。你感觉是这么地方望族？真的。爸爸目前从事的工作是？退休了啦。那以前从事什么？以前是牙医。你看，哎呦哇！那妈妈嘞？妈妈以前是老师。所以你们就是地方望族啊！真的，对啊。加入 COS， 你家里不会反对吗？爸爸反对啊！爸爸之前还曾经想把我赶出门过，上新闻，然后看到我的新闻，然后点进我的粉专，发现我尺度很大，他就皮笑，他说：“你这给我出去！”对啊，他会像帮日本人拔牙齿一样骂你吗？拔个牙喽！拔个牙喽！啊，那这个是哦，哎、欸，你也会唱歌、哦，得那么多奖杯，这是妈妈。哇，冠军，全部都冠军哎，只有一个季军哎。这是妈妈的，喜欢比赛，得这么多。哎、欸，你看有这个全国哎、欸，全国歌唱《明日之星》，所以妈妈很会唱。妈妈蛮厉害的。那旅游的部分，我觉得没有遗传到哎、欸，怎么？我们就喜欢这种没有遗传的，听一下。来来来来，哪首歌？我们唱个两句。好不好？带来什么歌曲？假如没有如果，好。来，太太开始。倘若那天该说的话好好说，该体谅的不执着。如果那天我 OK 啊，这首歌叫《假如没如果》吗？可惜没如果吧。这是小朋友的，就我侄子的。哎、欸，所以不是你的，真的不是我。确定這？这就是那个吧，这个就是因为我知道很多，比如说有一些偶像，他的生活他是不能曝光的 ，idol， 所以他的小孩可能是给哥哥带，没有，暂时借放给哥哥这样推的孩子，对，就是、我推的孩子，对，最近没有受精，所以应该是不会有。冰箱你应该很少用吧？不会，我蛮哎、欸，你看这都是大家庭的冰箱，对，好，什么都有，像这个是。喜欢喝太多了。
这是什么？韩国的 C 饮料，就是我有时候来不及吃饭，我就喝它。哦、我想喝。好，给你一罐，它是补充维他命 C 的，然后你喝完会有精神，但不会让你睡不着。好喝哎、欸。好喝的，好喝的。可是你囤那么多，你是很常没精神，是不是？你说太多了吧？你在逼我？你有在直播？那里面的尺度嘞，会被ban吗？太多就会。会不会？之前他们抓蛮严的。构成尺度就稍微大一点点。所以有作品可以看，就对。有有有有，我准备。我们来看，我们来看。我因为我能量也喝完了。这边是我房间。哦，这边就你房间哦。对。邀请我？你看，这也太可怕了吧！哎、欸，我是你爸，我被吓死了、欸。真的哎、欸，你放在太奇怪的地方了吧？看到他女儿在帮那个人偶梳头发、哦，对，我真的会半夜在那边剪头发、梳头发。哎呦，你看，这个啦。哦，这是火影的。火影的。小樱。看来会上火的。看来会上火的火影。有能量的吗？这是黑暗地狱，黑暗地狱的。你可以翻翻看。我看一下，好不好？对，你先翻看。这是可以看。要修。有吗？有我们可以看的吗？正装啊，这可以。对啊，欸、你看他们是细节耶，你看他发型啊，比如说眼妆啊，你看那个变色片啊，所以他们这个制作成本算是高的。对，这还有，其实这边都是别人的。哇，太多了吧？欸、太多了吧？打漏吗？这可以吧？之前霸气侧漏，太侧漏了。平常几乎都待在你的房间吧？对啊，几乎待我房间。是没必要都不会出去的。对哦，这边这个很酷，因为我有去算那个五行，然后发现我缺木。哦，你有算过五行？对对对，我很迷信，我就把我的被子全部换，就是这个木头。你再买了这个树叶的话，把它补回去。哦、所以你都是木系列的都可以。对，你就有学过，所以你可以看我的这样子方便判断。我不太会看诶、欸。那你要怎么算？你可以帮我算。哦，你会塔罗牌？塔罗牌可以帮我算吗？在这边。所以你这个是有去上课？我自学的，自学你看他买很多书啊，看书，算买很多书、欸，所以是准的吗？很多朋友会一直过来找我算，但其实我通常是不太想帮他们算，因为他们都是感情有烦恼找我算，然后我帮他们算完之后，我还要帮他们排解烦恼。哦，就是他们明明知道问题在哪里，但不想面对。哎，立冬算一下，来算一下，立冬算一下感情。啊？那我是不是跟他朋友一样？来啊！哦，可以这样随便。所以你会再去换一套塔罗牌女巫的造型吗？哦，不，不会。想问感情。嗯，好。2024，这三个月有没有机会遇到不错的缘分？对。好。哦，所以是你选，我只是参与。可以等我一下吗？好。这什么另类的塔罗算法？等我一下啦。2 hours later，这个服务可能要多一个咖啡啊，还是什么？哦、骗男生来家，要不要来给我算塔罗？新的，对对对对对对，看猫之外的，对啊，要不要看？你不需要骗吧？你邀约男生都会来吧？也是哈。那你喜欢什么样类型的？就说可以兴趣一样哦，就是可以在工作没有，可是这个很笼统 啊，只有一个哎、欸，兴趣相同。我有28个，你要我去拿书面给你听吗？真的吗？没有吧？有啊，你要看吗？真的吗？你把自己条件列下来，我看我看，然后看这个人中几个这样子，超过80。真的都你就超过就一定交往是吗？基本上是28个的80%很多哎、欸，这样20个左右哎、欸，有写下来就会有机会。密密麻麻哎、欸。对啊，念出他的择偶条件。哎、欸，他是就是我们之前很流行的向宇宙下订单。第一，专情只爱我，我也真心爱他，情绪稳定。对，然后跟要175左右。哦，目前你都中哦，五官端正，会打扮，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你已经20%了，已经20%了，目前韩系或大陆系 ，OK OK， 我朋友叫王大陆，收入高或等于我，哎、欸，目前你全中啊，愿意为了我花钱，有趣，聊不完的话题，技术好，14公分以上，真的吗？勤奋，喜欢找我爱爱持久，一周要60次以上。完了，没有没有没有，立都已经还是说一周见两次以上，一周见2次。哎、欸，那我目前中80哦。对啊，其实不会很难啊。那14公分的部分有？最近这个太敏感了。14，只有8吗？但大于八是这肯定的。我们还是回归回归，我们还是好好的算一下，对，3个月的恋情。放烟火，猫咪。
位或是数位，就是会非常有魅力的女性，而且数位，对，像烟火一样，嘣嘣嘣嘣嘣，不可能吧？接近你，让你觉得有魅力的这位女生或这位数位女生，会让你觉得他们是有目的在接近你的，所以你不一定会马上去。所以这个是他们，这个是逆位的，不想要受他诱惑。哦，我有判断就对了。对，不太确定，你可能还是不太确定把持得住，就是对，不太确定把持得住。听起来好像不是很好，就是感觉会思绪混乱啊，就会想很多、啊。没有到这么夸张啦。那你的建议呢？如果是这个状态，我可以再帮你抽一张建议牌。哦，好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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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看我很会吧？其实你能运用的武器很多，所以其实你还是武器。对对，这张是魔术师。哦，所以你很多招这样子，你也会跟他就是招，对，会有对象，然后很有魅力，但你自己可能不想要。不错哎、欸，不错啊，就你可以选择。而且你看，我又达到他80%。这是衣柜吗？这是衣柜。那你穿衣风格是怎么样？穿的比较轻。哦、oh, ，所以你私底下就是辣妹底的。全部都是我的小。哎呦，就是、小可爱就各式各样。哇，那他一定很多那种战袍啊。是。哎呦。哇，哎、欸，所以你颜色都会分嘛？对，我会分颜色，对不对？归类好。那因为我们来去婆家，最后都会有一个战袍，还有更厉害的吗？有啊，帮我来 cos 好了。我可以出我明天要拍的角色哦，很酷哎！啊，是你刚刚那个书，然后翻到哪一页就得 cos 他这样子。他太累了啦，期待一下。书刚刚那些的哈。天，我们期待一下，期待期待期待一下。咚咚咚咚锵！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凯达，你好了吗？好了。哦。怎么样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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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是什么啦？太太，你弹好刚刚那个。哦哦，这是那个葬送的福利莲，里面的感觉被他解决很开心。他有招式吗？他发招都没有讲话，他就是一个很安静的角色，很安静，一般魔法。然后你可以对我说：“一般艺人。”嘲讽他的表情都没有，好像真的很一般，好像真的很一般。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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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其实这一套是同人版本的衣服啊、哦，所以不是有一点落差。对对对，就是稍微有点小。你看，哦哦哦哦哦哦，这里有个洞，这里有个洞，这里有个洞吧？会湿化的。打开门，女朋友这样子。对啊，好像有四次机会哦。这一个礼拜换一个女朋友的感觉。对，没错。网友赶快看一下，大家有没有符合那28个项目？80%以上，80%，80%，但我已经先录取了，你们排在我后面。要请竞争，对啊，公平竞争。很希望新的一年你越来越好，谢谢东哥，好不好？那我们期待他下一次他看什么造型，我再拍给你们看。好，还是我就不打扰了。来去婆家大成功，耶、yeah ！快走吧，一般摄影。14怎么知道？他交往前都怎么能会知道？13.5。如果上翘的话就可以对对，你哇，这样扣着都两。